大家好，我是红影。今天我带给你们是模组介绍。我是听取一些小伙伴的意见，就来说想介绍，他们就是跟我说呢，介绍这些模组吧。对，今天我要介绍模组一共有两个，对，一个是装饰的，一个是方便的，就是生活的方便吧，应该是啊，不管，好吧。对，今天让我介绍，第一个介绍的是这个压缩与分解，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叫压缩与分解。这些彩虹的呢，我就拿给你看，先超搞笑的，看，超搞笑，诶，我不是穿鞋吗？诶，诶，最重要的是他的裤子变大半了吧？裤子变大半了，没有心疼。不管了。对，接下来呢介绍这个。首先呢，要做这个衣服嘛，就是这个，要有这个碎片，就是这个。现在的这个，然后，视野。那第四我手上的这个，看到了吗？这个碎片。对了，就是那个碎片。在做这些衣服的话，就是这个碎片。对。然后呢，接下来是这个分解板跟彩虹进进去。先拿这个出来一个。对，这个你可以回去了。那就是说，你看这个我拿出呢，我的下面它就会有这个方块，那我一走下，它也是会有的。所以呢，我们就要用这个彩虹进去，拿下来。这个视角太难看了。噔噔，要用这个拿下来，对，现在是放大的视野，对。这家填东西。OK 好了，这个可以丢掉。OK 好了，不管了。然后分解棒现在我要介绍，你看我的方块出来，有一个一个放哦。噔噔，这个绕右，这个绕右。OK 很好，差不多呢。就是这样。看到的分解棒，乖的让我分解把你 OK 很好，分解完了。首先呢，第一个就是这个，我放的第一个就是这个草儿，第二个是面包，第三个是石头，第四个是天地，第五个是种子，可可豆吧，对，这个是睡莲，就是荷叶，对，然后这个是苹果，这个是金苹果，这是甘蔗，对，甘蔗，有点忘记，总之呢，现在洗掉吧。好了，我第一个介绍完了。我先清理一下背包物品，那我再介绍第二个模组。不玩了。好了，接下来要介绍是这个一键生成的东西。所以呢，我们要离我们屋子远一点。它的名字叫做史莱姆乐园，对吧？应该是啊，差点不管了。我们先来这边多看哦。差点打到我，变了出现。幸好我离屋子远一点，超大的。可以创造。对，那看这个就是史莱姆乐园。
对，哎呀，我跳不到，这是跑酷吧？哎呀，跳不到。哎呀，被人跳。不管了，不跳了。跳，跳，跳。这是史莱姆楼梯啊。其实我介绍这些模组也是一个也介绍装饰我们的这个介绍东西的地方，对。这也可以介绍的呢。这里是干下的。可以继续。超方便。这也可以程序东西耶。真好，真好。对了。这是啥？算了，不要跑声音。这个就是史莱姆链，这是它的大门口。我现在到反腰，呵呵。不管的，这个就是摩天轮吧？对，应该是摩天轮。对了，应该是的啦，哈哈。摩天轮史莱姆，摩天还蛮酷的，对。我说感觉有点空虚，好空啊，哈哈。不然，这是我不知道我有没有说了，这个模组呢，就是这个多安罗的世界盒子所，有人做的啦，对，一跟我朋友生气了，别人做的，我虽然没有看到作者名，对不起作者，不过呢，我就想介绍一下，如果你们喜欢这些的话呢，还有更多的啦，这是我没有介绍，因为我没有什么兴趣的，对，可能你们觉得有兴趣呢？对了。所以呢，你就要去录这个多安罗的世界盒子，然后，你就可以用这些。当然呢，如果你要生存呢，你就不可以用这些东西，要正正当当的生存。这个东西一个好的就是这个可以显示生物的血，可以弄个小地图，对。这里就是我的家。不可以打他的什么？点这进去不就好了？就是讲一些方便嘛。如果你怕的，苦力怕的，就可以开这个啦，就是一些方便啦。对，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就请去订阅我的影片。我记怎么讲？重新讲过吧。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就请订阅我的频道，去我的频道那里按订阅，还有顺便按个赞吧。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个影部再见，大家拜拜，拜拜，再见，拜拜。